你个阿龙哥，阿威爷你做诶马尿卵，用诶？马尿卵。嗯，啊不然唔个海料更用用半讲。皮蛋。计唔个海料啦，海料用半讲。马尿卵。哎嘛。马尿卵嘿。哎嘛，喂，哎，阿难讲，你阿遐讲准诶咧，吼，敢用来？今日要做嘛个菜？宫保皮蛋。哦，宫保皮蛋。来，哎，你阿海，呀，皮蛋，错呀，对呀，来脆骨。哦，我脆骨诶。啊，你阿脆五分钟嘅，三分钟是拉了。哎，我用把脆骨，我跟你讲啊，冇脆骨啊，你阿把块来给上诶，对，勾勾结结呀。哦，其实哦，你阿暖哦，我脆骨。哎，你推翻你考试咧讲啊，考中餐饼。饼子。哦，瞬间来脆骨。冇脆骨。什么脆骨？扣粉。扣粉。然后，味鲜，味鲜啦，因为佮送的东西，哦，你普通爱用是佮面条嘛，袂点个皮蛋豆腐啊，伊只硬好食啦，对啊，爱吃那只个，再脆熟，就磨呀磨爷爷啊，磨些，哦，好，别下，哎，拨乱好开吧，啊，也卑微的工作挨来就好，卑微啦，哦，挨下来吃，挨老公啦，用一半就抵啦，挨下做处理。我爱发功特啦，又不能打断人家话，有些话不适合打断。我讲跟周助理哦，用一半就得爱听众后用啊。我现在好像在争取那个工作哈。难怪。哎，杨曼。又沙又难回，该叫主持人。一走音呢，助理寸情。不应先什么？阿斗啊。佮咁佮我用讲诶，吓用看咧就看得出来。阿妹哦诶，你安敢讲哦？老哥，你用老去背到顺风去，然后留一张 V 诶，我蛮扰乱。诶，来加滴滴的 U， 诶，扭扭啊，标一下哇。双脚标啊，老去哦哈，佮香味就出来咧。诶，来姜妈捞辣椒。反正你家又打不动哎，哦，因为他先用冷水先泡比他凉的位哈，要留来浸一下子就对了哈。宫保啊，这个宫保啊哈，当中当做菜就做得哈，做个肉啊，哈，肉较多哈，鸡丁啊，哈，寸群，跟韩国哎呀虾公啊，寸群做得。哎呀，你啊，你啊出了，你莫来吹过，你啊切开来啊，高高低低，哎，炒起来咪唔酱。对呀，系啊，真应该想哦，你观众朋友啊，说给马尿卵啊，真应睇佢下下说嘅方式，有说咧咁样嘅方式了，应该就系老咁样嘅豆腐，琼虾哦，鱼蛋豆腐，鱼蛋豆腐。那是最简单的，普及啦，啊，还普遍啦。佮唔是煮啊，全部冰落去，重发，再落去退油膏，冰落去，哎呦，是的嘞。因做品鲜也系做物嘅吼，因感觉，你讲佮品质啊，因脆骨，然后咧食啦，也不是没有它的道理啊。嘿呐。你讲你要葱啊，皮蛋，葱啊，葱花就当配，你要葱啊，就是咪生诶，因为因讲你。因为细菌啊，地位，哎，啊，不会控到地位，卡到地度。你说有可能吗？没有可能，没有可能。哎，问题是真言呢，十个就见面二十个呢，就陌生啦。我有一摆哦，当做以前啊，有一摆，你都爱想讲爱考试啊，就爱豆腐卡练习没有，买书转了去甲练啊，结果做一摆，给贵重做个模样老师。哎呀，考试反考试啦！考试它不是考美味，其实考安用的两个卫生习惯，知道吗？嗯，古时候有懂得个太厨啊，已经做太厨诶，你考试还考唔过诶？
点都喊啦，唔会考过。咁冇办法咧，他的习性啊，是比较随性，佢口水佢炒出来出来，当好吃，当好吃啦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出钱多了，牙出啦，美男，好。我说细粒就辣的哈，一盘那种细粒就辣呀，辣，哎，然后给装备走了哈。好，接下来，哎，这个有，小虎是，你莫看懂啊。哦，李亚是，其实李亚就分手了。哎，好，做对了哈。要走，走。马尿卵啊！哎，你真以后就没讲过啊？佮做起莫拿帮没？看人讲，你卡做莫想到啊？哦，莫想用哎，那没下讲，还是有是马尿卵？嗯，还少，少。好，你下，我先来表扬一下哈，我来用一滴滴的油，啊，继续聊出来。下饭菜，下酒，下酒，下饭。我是看人说话啊，巧虎，我就会跟他说下酒菜，一不一样？小酒爱喝酒，不，小虎爱喝酒啊。阿月爱吃饭，会不会这节目弄到后面就是？一样吧。他俩对起来英雄就会是喝酒主持人，小虎，然后美食达人，新月，外貌。没可能哦。我不反对啦。该说爸阿妹了啊，该动好食酒，该主持人是小虎啦。难怪该主持有下台子的。没啦，佮动车叫冇食饭呢。好，你阿那，就重要啊，先来佮别香。哎，一样哈，乱拍老乱放，要分开，冇要紧啦哈。冇要紧，冇要紧，冇要紧。好，你啊，蒜头。蒜头煸啊，老稀哦，哈，佮香味就出来了。来姜妈捞辣椒。来吃到哈，佮用个福煮菜啊，看啊哈，吃到唔会腌烂啊，用咩奇怪，俺用咩艾草味老煮醋草味，无强样，就俺老家个通俗就强样啊。个长西就穷样啊，做马街买来炒的就无安详。长西哦，系安到马街锅气啊，锅气真紧。睇下哈，就看到锅当天你无看到锅下，佮锅下那个火候啊，当重要哈。当重要，当重要。啊有大摆看到几啊摆个来宾来亚大比的比赛啊，就发现睇下个样诶。批料全部就批到以后啦，哈，唔过就系阿样诶。炒个火候，真紧，迄叫做的研究诶。但是佮准备啊，内面准备的材料顺顺当好啊。系啊系啊系啊。不是啊，我紧张啦。好，哎，你啊用滴个面粉。好。嘿，我用面粉用白薯粉做的吗？做的啊，偏你粉面做的。好。哦，吃假牌。我想一下哈，留个肉留去背到顺风去，然后留一只 V 的，不麻鸟乱。来加滴滴的油，料料啊，煸一下，哇，来料哦。哦，你啊火木啊细哈，中央，哎，火下太掉，火一下猛猛掉啊。好，你冇吹过啊？哎。你有摸脆过啊？其实这一节，它不成型，它不成型，不懂这啦。规下个乱放啊哈，就会都个绞肉底度，高肉底度。像安的饭店嘛，你要出饭用嘛用泡，不要么油底度。哦，泡过啊，哈辣酱啊，哈辣酱，只不过开始蛮麻烦啦吼。好了，差不多了哈。哎，你好，先挑米啊。
这胡椒粉，然后料料辣辣啦。椒粉，再来麦秆。盐哈。盐。哦。糖。料料糖。哦。等一下。哇，咱干辣椒，干辣椒，给你抹油，抹油饭条，哎，哇，咱得哦，唔是不用调油啦，等一下，有汗吗？有诶。有哈，嗯，哎，用就好吃嘞嘞，要料个，起呀，哎，嗯，米酒，嗯，你看哎用就看起来比较湿润哈，哎，哎，色泽没他讲，好，哎用，辣辣嘛，啊，有辣辣，有哈。亚杂会哦哦，已经蛮要了五味没哈，你就蘑菇用五味盘嘞，有辣的哦，有，真件非常的香，要用的老东西炒多，爱用糟糟的，爱用的香米，哈，也还用的去腌菜，嗯，风干的哦，也底下装饰的哈，哦，赞赞赞。好嘞，好，安走哎，宫保皮蛋，耶，上强哦。宫保皮蛋，芒叶卵成熟以后浸冷水剥壳，蒜头切一片片的，姜麻辣椒的切幼幼的，葱的切节节的，整点高肉超香，上边姜麻辣椒的蒜头，等芒叶卵切细细的，温到面粉，将它放下炒，进入放到胡椒粉、盐、糖、调味。再用辣椒干、芋头的、葱的、四叶草、草草啊，或者的宫保皮蛋就做好了。